所以说都是我师父看准了以后就给他老人家定。我知道你们这里面以模仿见长的人挺多的，个个基本上都是模仿的高手，对，个个都是高手。小沈龙来，小沈龙，你是啪啪的来一个什么呢？很简单，唱点明星大腕的歌。你比如说很有名的刘欢老师，刘欢老师唱歌鼻音非常浓。冰雪早已覆盖我的足迹，那脸上的炊烟杳无音声的召唤。很简单，但是我觉得二人转演员不能单凭只来模仿，对吧？我给大伙儿来点小才艺吧，好不好？我给大伙儿展示一小段，来一段小乐器，来一个牛角，大伙儿感觉一下。这个玩意儿呢，不是什么成才乐器，拿个小牛的犄角，给它转两个眼，吹一首歌，来一首唐僧扫塔那段，敢问路在何方，大伙儿感觉一下，给我稍稍来点回响。